一起走出疫情。前行的路上，我们听到你们的声音。透过关爱队持续服务有需要的人，给我们学习好难得的机会。我们务实工作，同大家一起共建香港。我将会在10月份公布第二份施政报告，我希望听取你们的意见。我和团队会继续为民生拼经济做实事，共建更美好家园。欢迎85台的观众加入今晚赛马直击9场的赛事。头场赛事呢